比郭富城小22岁的方圆用单纯和温柔俘获程程芳心，两人3年育下2名女儿，一家四口不时放闪羡煞旁人。然而却因潘玮柏新婚妻子轩云被起底受累，方圆轩云及 Amy 姐之间的关系让人浮想联翩，方圆的甜美形象遭到质疑。宠妻心切的程程在妻子方圆33岁生日甜蜜同框立证感情不变，二人比心秀恩爱打破婚变传言。方圆生日两位闺蜜陪其散心，其中就有一位闺蜜发文声援方圆，等到郭富城出面挺方圆后，他们又陪方圆一起在豪宅后院聚餐。方圆的闺蜜基本来头不小，其中一人据说是与郭富城有合作的电影公司老板娘，她曾自曝和李嘉欣是邻居，两人住楼上楼下经常偶遇，并晒出李嘉欣的合照及大美人最喜欢的同款电梯自拍。众所周知，李嘉欣的家是香港最高档住宅之一的小卢，是李嘉欣公公许世勋一手创立，每套均价过亿，就算是租金也是每月6位数起步。但对方圆的闺蜜来说都是小意思，毕竟她带着3000万的巨型钻戒，宣称两个人吃一次米其林只需5000元，一次报复性消费就花掉40万，气势完全不输我们的天王嫂方圆呀。由此可见，方圆在阔太名媛圈子已经有一定的影响力，天王嫂只是她其中一个身份而已。